这什么情况啊？我在礁石区发现猫眼螺了，我的天哪！哎呦嘞，哦呦，好肥呀！哎呀，哎呦，还没使劲捏呢就缩了，你看多大，太棒了！今天牛有猫眼螺吃了。对了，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钻沙了哈，哎呦。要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不带回去，我不只给牛牛吃啊，有好多朋友，哎呀，说我娶了媳妇儿忘了娘了，你们放心，都有的吃。哎呀，哇，真大！大家喜欢我们视频的，给我们点点赞，谢谢喽。哦呦，嘿嘿，怎么样？不错啊，收。带一个小的裙带菜也收了吧。礁石区，哎呀，最近浪大嘛，也是大潮，这个裙带菜你看真多呀。哎，小海螺，哎呀，哎呀嘞，这个海螺啊，这吃了什么呀？哎，它就长得这样，好可爱呀！你看长得，第一次见长这样的。哎，那边还有一个金童，哎呦，这边还有，你看，哎呦嘞，好几个呀，这么多呀的，还有吗？现在天气热了，这里我又发现一个。猫眼螺，哎呦，害羞呢还，哎，来吧，哎呀，嘿嘿，这个肉你们在海边见过这猫眼螺吗？可以见了，可以捏捏它，特别有感觉。一个，两个，前面还有，哎呦呦，你看这个肉，呵呵，哎呦嘞，哎呦吃，哎呦，它在吃这个螺，你看，这个第一次见鲍鱼吃螺，还可以。哎呀，来吧！哎呦，这个直接粘石头上了。哎，这三个关系也不一般。哎，还可以先戳一戳。嘿嘿，哎呀，这些石头啊，太棒了！今天有鲍鱼吃了。哎呦，这个鲍鱼了，吸着大石头。我看有没有螃蟹？天热了，螃蟹就多了。哎呀，没有啊。哎呀，这石头太大了。不行！哎呦，八爪鱼，出来八爪鱼了！哎呦，这犀利了！来吧！哎呦，要跑，你跑不了！哎呀，这犀利了！你看，想跑没门，给我进桶！再看看还有没有？哎，这个石块大。有螃蟹吗？哎，有虾，你看，能看见吗？虾。野生的虾，哎，这还一个哦，这好多呀，小虾子，看到了吧？我刚才看一个八爪鱼爬进去了，哎，你看，刚才我都看见它的爪了。哎呀，爬的时候，哎呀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海洋垃圾带走也呀，先把八爪鱼给摘一摘。你看这大石块，说明它活力可以啊。垃圾也带走，大家一定要爱护海洋环境。你咋这么多大蛤蜊呀？你看，哎呦嘞！这个地方咋这么多呀？你看，这不得有个5、6斤呀？我感觉全捡完。哎呀，捡吧！我今天，哎呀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拿手套拿错了，拿了左手，本来就是个右撇子，我居然拿了个左手手套。哎呀，快抓！太多了，我感觉蛤蜊要爆桶了今天。哎呀，快抓，少说话，多干活，这是你们教我的啊，我也要听你们的话。哎，你看我抓这么多大蛤蜊了，太棒了。这里又一个鲍鱼，哎呦，我一过来声音惊动它了，你看，哎呦了，刚才动了，哎呦嘞，我的天哪，太可爱了，金黄的。这里发现好东西了，哎呀，这么多呀！来海边你们发现这个可以让小朋友这样戳一戳，很可爱。你看这一些，你看这也是，哦呦，呲水了，嘿嘿，哎，太可爱了。就说赶海还得有经验呀，你看八爪鱼的爪，哦呀，又发现大八爪鱼了。轻轻的，哦，两条，哇塞，2条八爪鱼，哎呀，
哎呀，瞬间变颜色，你来吧，给我，你跑不了。还有你，呵呵，收了2条，不错。看这里还有大蛤蜊呀！哎呀，这多了。礁石区这个地方咋这么多蛤蜊啊？昨天是大潮，中午风还大。嘿嘿，收，抓吧，给我，来吧。哎呀，还有吗？礁石区，哎呦，出来哪里走？但是它货多呀，刚才差点摔倒了，你们应该能看见吧？镜头放的还挺厉害的，就为了这2根裙带菜，哎呀，半盘够了哈。哎呀，有虾，你看好多虾呀，就水有点不太清澈，你们应该看到了吧？看看啊，还有没？哎呦，这么多海葵呀！你看我这刚来呀，看什么情况？一条大鱼，这还一条小的，哇，这什么情况呀？大绿贝呀，也就是我们说的带子啊！哇，这么多呀，咋？给它好好洗一洗，这个贝柱是鲜甜味的，比大虾好吃多了。哎呀嘞，不错哈，今天天不好，有点下雨。呦嘞，这要爆桶的节奏啊！又一条大鱼，安康鱼，这个不活了。哎呀，长胡须的鱼，看见没？这鱼身上全都是粘液，这个炖豆腐好吃。哎，活的，刚才动了这个。哎，看没？给大家讲一下哈，这个是它的小天线，就是导航用的。收了。大家喜欢我们视频的，多给我们点点赞，点点小红心，谢谢喽。哎呀，这个都看见肉了，这个都爆桶了呀，都。一条小鱼，小比目鱼，我给放生了它，应该还活哈，看活不活？活的，放生了，在这儿吧，拜拜。哦呦，小点声，兄弟们，哇，开口的，哦呦，闭上了，嘿嘿，大猴子屁股，嘿，真好，还一个鲍鱼呢。哎呀来，吸力可以啊！哎呀，都把石头都给吸住了。鲍鱼虽小，但吸力可不小呀。哎，看怎么样？这还有海星呢，快收吧。哎呀，有点冷，这个不要了，品质不行啊。现在有点冷啊。今天收获可以啊，我感觉要爆桶了，我感觉。哎呀，这里又一个派大星，幸亏我眼神好啊，这个派大星都钻沙了，给它洗干净。哎呀，干净了。上游这水力可以啊，都把这个大毛蛤不是大圆杆给冲下来了。哎呀，上面也有圆杆养殖场啊。应该是漏网之杆，估计是网破了。今天正好下雨，哎呀，我后背都湿了，雨有点大，现在下的，快抓吧！哎，一般这底下都不会有了，这冲下来的这是扇贝，扇贝不是重点啊，我一会儿把镜头抬起来，你们看看，海星。八爪鱼露着大脑袋，哎呀，今天海星咋抓这么多呀？诶，这个派大星大，这个不要了，这个太小了，这个大，哇塞，真是跟手掌一样大呀！这桶，哎呀，快抓吧！哎呀，爆桶了哈，爆桶了！你看爆桶了，哦呦，这个脑袋真大呀！先抓海星，最后再抓你，我都提不动了。你看看，还有这么多海星，今天这要还有鲍鱼，哇！先把海星给收了。哎呀，海星太多了，今天有带子，有海星，有鲍鱼，这鲍鱼大肉，哎呀来又跳舞了，开始。哎，小触须看见了吗？大毛蛤蜊，这个关上口了，这个没有张着嘴。你看海星，哎呀，我都提溜不动了。太沉了，哎，说错了，这扇贝说成圆杆，
说成海星了。刚才，哎，哇，这又发现一个生蚝，呵呵，跟那种生蚝不太一样。哎，壳不要了。又一个绿贝，这个小，这个。今天我需要一个人给我干活，太沉了，爆桶了都。派大星1只，2只，派大星带回去做个标本袋子。这个也不是重点啊，这个袋子进桶。这一条鱼，你们不细看是不是发现不了它？跟沙子一个颜色。哎呦，活的，小比目鱼。哎呦，不要了哈，太小了，这样就会容易发现，这样就发现不了了。拜拜，放生了。这里又一个海星，吃着一嘴沙呀。这个海星应该是挂了，都发白了。呵呵，原来它是金黄的。海星来了，这海星漂亮啊。咦，有没有螃蟹之类的？哎，没有。哎呀，我又发现了一条小鱼。哎呦，在这儿，看没？哎呦，这个太小了，这个扇贝来了。你看我桶都掉了，桶把都掉了，太沉了，这也。进桶把都掉了，我给安上一会儿。因为我来晚了，潮都涨开了，你看，太危险了，礁石区，但是有收获呀。哎呦嘞，哎呀，这么多生蚝呀！哎呀，有点难走，就是，你看多吧？哎呀，这海葵多大呀？这海葵，哎呦，把我手指头都给包裹了，太棒了！哎呀，直接摸就行了。是大生蚝哈，刚才我说的什么？也忘了。大家喜欢，哎呀，掉了！大家喜欢我们视频呢，多给我们点赞，谢谢喽！你看，这还有八爪鱼呢，哎，有点小，哎，收。有鲍鱼1个，2个，这还一个，这个在底下。鲍鱼2只，3只，这里又一条八爪鱼，这八爪鱼真会找地方呀！你看，裙带菜底下，哎呦嘞，你这样是不是就不怕热了？哎呦，出来吧！哎呦嘞，脑袋，你看这大脑袋，桃子脑袋，有大米，还有沫，哎，收进桶。小海螺一个，有肉，都过去了，你看，哎呦嘞。还有一个这个蛤蜊，有东西在动，看没？这个地方有东西在动，是不是螃蟹？是不是螃蟹？应该是小螃蟹。在礁石区，它是一个，你看我刚想说，你看这个地方，这就是养鲍鱼的那个东西，它是一个养鲍鱼的养殖场下游，一个鲍鱼。摸摸有螃蟹没？生蚝，又一个鲍鱼，这么多海螺。对，这个地方的海葵漂亮啊！哎，看见海葵我就想动它。你看，嘿嘿，看那个大姨捡了那么多裙带菜，太多了，回家能吃好几天了估计。那里有八爪鱼呀！哎呦，这是冲上来的。这又一条，2条八爪鱼，我看还活不活？哎呦，脑袋都这样了，哎，活的，这是有点缺氧呀。哎，我给收了吧。2条八爪鱼，不错哈。来这，哎，这有裙带菜，哇塞，这么多！你看，我说那个大姨咋见这么多呀？哎呀，这个有点厚，他都不要，我估计。你看，这么多，哎呦，这么多裙带菜，这还有着。我的天哪，这绿的是海菠菜啊！你看，这么多裙带菜，好嫩啊！这叶，这是它的根儿。哎呦嘞，这也太多了吧！来一小会儿就捡这么多了。看啊，带你们过来再看看，这个地方肯定也有。你看，哦呦嘞，这不都是吗？哎呦，这有点深。你看，哎呦，这个地方
到我这儿了都，那全都是。又发现生蚝了，哎呀，这昨天晚上的浪，你们想，得有风啊，到底有多大呀？这都吹到岸边了，我感觉都。那些海螺，不细看是不是看不见？这就是赶海经验。哎呀，没肉好像。哎呦，有肉有肉，这都到这儿了，这都。你看肉，鲍鱼，一只，2只鲍鱼，哎呦嘞，挺肥的还。这还有大蛤蜊，哎呦，这大蛤蜊咋这么大呀？你看，尤其是这个，赶这2个大了。哎呀，抓吧，快抓，太多了这也。这是一窝哈，你看，我估计沙里也有。哎，沙里有吗？有，沙里还真有呢，被我给猜中了。呵呵，